新闻一开始，先来关心台北的素食餐厅宝林茶室爆出怀疑是食物中毒的事件，目前已经有2个人死亡。台北市长蒋万安早起出席行政院会，希望中央斗3工，甲检验的速度变紧。另外，蒋万安表示，为着卖予宝林的负责人转移财产，已经要求法务局，若准家属同意，就会甲宝林的负责人加扣押。台北市素食餐厅宝林茶室疑似食物中毒的事件，昨晚继续扩大。早起市长蒋万安临时变更行程，去参加行政院会，说明市府的相关作为，并且希望中央协助加速检验，赶紧调查清楚事实的真相，也希望中央启动跨机关部会统筹调查。我们需要中央来协助的地方，包括实验室的量能够尽快的厘清事实真相。很希望中央可以跨机关、跨部会，来统筹调查。这个也不能再太苛责了，太苛责我们这个台北市卫生局这个样态是不大，而且这个食物中毒是非常的严重。基于这些因素的话，这个判断的确是不容易的。针对台北市主持作为，蒋万安强调，卫生局的部分。除了要求宝林相关分店停业，调查相关食材来源，也成立治疗个案平台，针对这边罕见的症状甲病例交流治疗的做法，也让警方也伫第一时间介入，查到监视器主机，就个案为民做调查。蒋万安也指示法务局全力协助家属，只要因同意就进行加扣押，全力协助家属，只要家属同意，来进行假扣押。也就是针对宝林负责人相关的财产，避免后续如果有责任脱产的情形。后续一些相关的报告出来如果要负责的话，会有没有问题？这样。那公司的财务状况都 OK 吗？理论上没有问题，现在。宝林的创办人良心，一切拢配合调查，法务局也将会约谈宝林第2杯下昼到市府做说明。并且向承保的国泰产险公司调阅相关的产品责任险加公共意外险保单，调查清楚承保的范围，并且协助受害的消费者加家属进行申诉协调。第一个其实是我们要厘清所有的保险的状况，律师也会协助家属。第一个是法律上的咨询，第二个就是如果家属需要假扣押的话，律师安排跟费用会由法务局、台北市政府法务局这边来处理。林东凯表示，今仔日将会调查清楚所有保险状况，包括 A13大时代、联动相关保险全面拢会检视，看伫这边发生伫咧宝林事件的保险理赔范围是毋是有包括在内。记者综合报道。